就是喷点水，对，喷水，有这种的。啊，你们四个啊，共同组合成图案，好，我觉得最后一位最关键，我来，我觉得使劲一点，刚才乌日喊就有点心疼。好，向镜头展示一下你们的作品，陈以泉。我们皮雕作品的名字叫做战马。哦，为什么叫做战马呢？哎，说的是一个点，一个点，在草原上，在草原上，那个，哎，这个，我们这个皮雕作品叫做战马。好的，再次谢谢四位城市派的成员上来感受，谢谢，也再次谢谢乌日汗，谢谢这样有热情的年轻人，可以继承咱们蒙古族这项传统技艺，也希望呢你将来设计的产品能够走向更大的舞台，走向世界，好吗？谢谢，谢谢乌日汗，谢谢。